大家好，又到了一年之中中国红开花比较旺的时节了，就是冬天了。所说的就是这种杂花了。杂花呢，进入冬天呢，它是开花比较旺的季节啊。接下来主要讲的就是呢，有些花友养的杂花到现在还没有冒出一个花苞的现象。其实没有冒出花苞的现象引起的因素是蛮多的，接下来就给大家分析这几点，看一下到底能不能做到。一旦缺乏磷钾元素，它也是很难抽出花苞的，所以呢，这时候杂花最好不要缺乏磷钾元素。一旦缺乏磷钾元素，它也很难抽出花苞的，所以呢，现在补上还来得及。磷钾元素的话呢，就是磷酸氢钾了。磷酸氢钾呢，它是促进花苞的打开花芽的分化的。一般呢，就是这种磷酸氢钾，这种磷酸氢钾的高浓度是大概是89%左右的，所以呢，这是一种高纯度的磷酸氢钾。比较适合这些观花植物使用的，咱们呢就是每20到25天给它喷洒一次，就是整棵脊柱给它适当的喷洒均匀，一个对上800到1200毫升的清水，给它直接喷洒均匀就可以了。就是在晴天的时间段给它喷洒水一下，这样呢它吸收更加的全面。另外呢，如果是单单给它补用了磷钾元素的话呢，却忘记了给它补肥的话呢，它也是造成这个花苞很难长出的。所以呢，这时候呢，盘陀不可缺肥。像这种情况的话呢，补什么肥好呢？咱们可以给它适当的补一补农家肥是比较好的。有些农家肥呢是可以促进这个根系的生长，促进花苞的快速抽出的。大家可以看一下我这一盘，我这一盘呢我都是使用了这种风干好的羊粪给它补用的，不伤根不烧苗，对这个盘陀不会造成一个板结的现象的。它呢可以调节土壤的纤维素的，而且呢肥力是比较的长久的，一般使用一次呢就是相隔大概20天到1个月给它使用一次就可以了，就当做一种营养土给它使用就可以了。只要给足肥料了，它自然就抽出花苞花朵的啦。所以花友们呢，只要按照这个方法去养护的话，相信你也把它很好的促进这个花芽分化，开出花苞了啊。好了，这期节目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了，好，下期再见。